欢迎光临糖果梦公园。大手牵小手，寒假到了，招待清寒家庭的小朋友一起来看糖果展。妈妈也重温小时候的童年时光，看着橱柜里头的怀旧古早糖，真的是回忆满满。就有的糖果，他们现在有一个糖果，就是他们现在没看到、没吃过，那其他就还有，他们比较好奇啊，就很想把它打开来看看。不只是用看的，乔乔还有大人最爱的搓搓乐，以及充满公主风的灰姑娘糖果世界。坐上马车拍张照，也体验一下公主的童话世界。钻石，还有它很大，想要穿起来。真的是好看又好玩。糖果梦公园还要号召大家做爱心，一张张邀请明星动手做的糖果画，到时候还要上网义卖。希望是说今天大家来这边哈，因为现场有一些义卖的产品哦，大家来共襄盛举。那这个部分当然最后我们还是在帮助一些全省的弱势的小朋友跟他家庭。真的是收获满满，原来糖果也能这样玩。放寒假梦公园走一趟，也圆了清寒小朋友的梦幻之旅。中天新闻洪淑美、王志仁台北报道。